Hello 大家，这礼拜发生了一件不得了大事，那就是阿拉丁真人版的剧照释出了。因为之前释出的第一支预告其实没有什么太重要的画面啦，那这次剧照呢就是一口气释出了所有角色的造型，长这样。阿拉丁跟茉莉其实很 OK 啦，两个演员的颜值都有在一个标准。那另外从他们年纪来看，可以感受出来这次选角真的有在挑比较新生代的演员来演出片中设定只有15、16岁的阿拉丁还有茉莉公主。但是那个精灵是怎么回事啊？啊？相信大家看到 Will Smith 演的精灵的第一反应呢，都是跟阿布一样的表情。对。但这件事情其实我们不用太担心啦，这个原因等一下再讲。我觉得现在比较需要担心的是 Jafar， 他直接变成走一个中东性感帅哥的路线，当一个帅反派没有什么不好啦，但是这一版的剧照里面呢就没有让人感受出动画版里面 Jafar 那种让人害怕的感觉，我不确定这样是好事还是坏事。那当然也可能是因为这个演员并不红的关系啦，我们光看照片很难想象他演出的感觉会是怎样。像是当年《仙女奇缘》凯特·布兰奇，他全片也没干嘛，给人感觉就是坏到不行，所以可能跟那个演员的气场有关。接下来几张剧照都很缤纷，我觉得都很有迪士尼的感觉。角色服装尽量忠于旧版的同时呢，也有加入一些不太一样的元素，其实就跟前面几部真人版重拍是差不多的概念啦。那整体看完我是会期待他的世界观的。那问题又再回到精灵身上。这个版本的精灵真的会像很多崩溃的网友讲的一样会毁了这部电影吗？其实不一定啦。当年 Ben Affleck 他演的蝙蝠侠的第一张剧照释出的时候，也是很多人都在说很崩坏。那实际上呢，电影上映之后呢，网友又觉得他其实是很多版本里面最接近漫画原著的蝙蝠侠。这是迪士尼很聪明的地方，他们知道 Robin Williams 在观众心中地位是不可能被取代的，所以他们做的并不是试图高度还原精灵，而是创造出另外一个比较不一样的角色。最后重点来了，那就是 Will Smith 呢，他之前有说过他这个版本的精灵会有一点点嘻哈风格。那另外他也有讲到说他的角色在片中会有人类的造型，一种伪装，还有就是他精灵的原型。所以没有错，在电影里面大多数的时间呢，他都还会是蓝色的，这算是个还不错的消息吧。那这次电影里面他除了会演唱精灵最经典的那几首歌之外呢，这次电影中还会有几首动画版的作曲者 Alan Menken、 越来越爱你的作曲者 Benj Pasek 还有 Justin Poe 他们创作的原创新曲。我是不期待新歌啦，给我把旧歌唱好就好了。那这礼拜除了真人版阿拉丁之外呢，还有另外一部迪士尼的真人版电影的消息释出了，那就是预定明年要在他们自家串流平台发行的真人真狗版小姐与流氓，确定要由 Tessa Thompson 还有 Justin Theroux 来为男女主角也就是小姐还有流氓配音。那这部跟狮子王不一样，它是会有人类角色在里面的，所以就比较不会有到底是动画片还是真狗版真狗Live action 到底要怎么翻，反正就是比较不会有这方面的疑虑。那根据最近的消息指出呢，这部电影里面的狗狗呢都是会有真正的狗狗演员来演出的，所以真的是货真价实的真狗版，应该就是会用电脑动画技术让狗狗的嘴巴看起来有在讲话这样。但我比较好奇的是内幕吃意大利面的画面要怎么拍，因为你知道如果有那种需要狗狗乖乖去配合拍摄的画面，你一个瞧不好就会很容易被人家说是虐狗啦，所以就蛮好奇会怎么呈现的。不管怎样，就我还是很期待这部电影啦，迪士尼喂我吃什么我就吃什么。好，那以上就是这礼拜迪士尼相关新闻的一个回顾了。为什么会突然做这个单元呢？是因为那个公主系列我这礼拜太忙了，我没有时间做，因为那比较花时间，所以木兰我们下礼拜再来哦。这礼拜就先用这一支挡责、哦、反正我相信应该也没有那么多人期待嘛，应该还好啦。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咯，我们就下次见咯，拜拜。